都想要一个枪停蹦停的加油枪，它来了啊，叫磁感的，老铁看了啊，这是12伏电瓶的，捏啊，松捏，哎呦，这泵都掉桶里了。枪停蹦停，而且大哥啊，还有个叫油满自停，咱们再试一下油满自停功能好不好使啊？啊，油满自停，老铁们看看功能齐全不啊？捏上，这加油就不用管了啊。枪头碰到油以后，看看，再来一遍啊。好不好？大哥，跟加油站是一个感觉的，老铁们啊，这是宇拓的枪停蹦停1寸的加油泵，我给它放到4频抓角。嘎嘎好用，就是来回，就是为了图个方便。这要是那个来回加油的时候，你把枪插油箱里头，你就不用管了，该忙啥忙啥，油上来以后自动跳了，也不知道憋泵，你也不用天天搁那看着了啊。4频抓角，快递包邮。